是颈椎病啊，还是肩周炎呢，还是腰椎病啊，都可以用一个方法来解决。标本兼治，专家会带给您怎样的惊喜？通过这个内外相结合的方法啊，那么很多患者啊已经得到了好转，甚至有的已经康复。不要走开，精彩继续。那究竟说这个氨糖有什么独特的作用，可以帮助到我们的软骨恢复到一个健康的状态呢？氨糖的作用啊，它有两方面。第一个方面，它可以调整啊关节腔的滑液。当关节腔里面椎间盘啊，椎间盘纤维软骨化破碎之后啊，会出现水肿，它可以调节关节腔的滑液，也就是说把这个水肿啊消灭掉。啊，水肿水液消掉，然后呢刺激到滑液的生成，然后它可以修复软骨细胞。氨糖注入到人体之后呢，它分泌大量的胶原纤维和蛋白多糖，那么胶原纤维和蛋白多糖正好是软骨细胞所需要的物质，然后它可以很好的把这个破损的这个软骨得到修复了、那么修复之后跟它累积相关的疾病是不是就没有了？对。那么还有一个呢，是消炎止痛。首先，它有抑制炎症的作用，然后把这个炎症彻底消退。你看，炎症没了，红肿了，胀痛了，自然也就不存在了。慢慢的就把病态的状态改变了。从这两个方面，那么完全它就解决了啊颈椎的问题。如果您也有颈椎病的困扰，我向你悄悄逼近。不管你是啊椎间盘的问题，还是说有几次的问题，都会出现这些问题。颈椎病非小事，稍不注意就会带来大的困扰，要么就是瘫痪，要么就是大一点，要么就是功能障碍。中华中医药学会专家王志新老师做客节目，带您探寻病因，告别颈椎病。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好，今天做客我们演播室的嘉宾依旧是我们的老朋友，来自中华中医药学会专家王志金王老师，欢迎您。来，我们大家掌声欢迎王志金，中华中医药学会专家，君临天下国医养生馆专家。在今天节目一开始呢，我们也要跟大家来一起做一个简单的小测试，把俩手啊放到后面，放到后边，然后放后面核实。那个我扯这手对不上是怎么回事儿？是什么问题？你其实应该说啊，这个动作如果做不了啊，马上就定了。这么快？那这究竟这个怎么回事呢？其实如果说你要合不上的话啊，就标志着你的骨关节已经发生了退行性病变。那么首先表面第一个就是颈椎病。然后是腰椎病，然后是关节炎，风湿类风湿啊，还有颈肩综合症，要么就是瘫痪，要么就是大病，要么就是功能障碍。骨关节疾病的常见症状：颈椎病，颈肩背部酸僵痛，活动受限，四肢麻木，头晕头疼，视物不清，走路不稳。腰椎病，腰腿部活动受限，酸胀、麻木、僵硬、疼痛，风湿、类风湿及关节炎，关节疼痛、肿胀、僵硬、变形。颈肩综合症，颈肩骨疼痛、僵硬、活动受限，上肢麻木，股骨头坏死，髋关节疼痛、活动受限，骨刺、关节疼痛、肿胀、活动受限。出现这些症状后，应高度重视，及时采取有效措施，不要错过了改善骨关节疾病的最佳时机，导致生活不能自理、瘫痪等严重后果。我爱人颈椎就不太好，老是脖子呀就难受，年轻时候也没当回事儿，他就是这几年吧越来越重了，还伴随什么头疼啊、恶心呀、觉也睡不好。很多人都是这样的，刚开始呢说有点说不舒服，我自己在家里揉一揉，我拿个热毛巾我热敷一下，就缓解了啊。那么随着时间的加长，逐渐的症状会逐渐加重，那么到某一天之后突然发现，哎呀，我手发麻了，哎，我突然我这个疼痛，我二十四小时疼痛了，那么赶快到医院检查，一
是出现颈椎病。这首先出现的啊是颈椎及肩部啊出现的酸麻僵痛等这些症状。那么同时和伴随着呢，就是颈部啊活动受限。我可以给大家讲一个现实当中的案例。嗯，一个60多岁的这个男士，他就是说这个颈椎啊不适。颈椎不舒服，那么有一天呢，他去公园遛弯儿，一个熟人在后面叫他，他就突然转头，结果他就一头栽到地上。哦，那这个是因为颈椎椎间盘出现问题了。如果说这个人啊没有受到及时的治疗，可能面临他的就是死亡。颈椎病究竟是因为身体里缺少了什么？安藏。面对难以根除的颈椎病，专家会给您带来什么样的新方法？它能刺激这个软骨细胞生长，把这个特损的纤维软骨环恢复。找到原因，对症下药。黄芷晶老师带你告别颈椎病，不要走开，精彩继续。第二个来讲啊，肉质性疼痛，或者是有异物感，游走性的或者电击的。是这样，当然说还有什么什么恶心的呕吐，四肢无力，啊，等等这方面。当颈椎啊出现问题之后，可能这个时候导致椎间盘导致的突出，可能会是椎管狭窄导致的我们的气血功能运行失常，这时候人就会出现有麻木啊、酸胀啊等等等等。还有第三个啊，头昏、头痛和注意力不集中，那么颈椎啊，你讲的之后，那么就会导致我们的供血供氧的能力失调。那么这个时候啊，气血供给脑部呢，可能就会不足，脑失所养了，那么就会出现头晕呐、头痛啊，甚至失眠多梦啊，还有注意力不集中等等等等。原来是这样，其实看上去，不管你是啊椎间盘的问题，还是说有骨刺的问题，等等都会出现这些问题。第四是经常卧枕的啊，失眠多梦的和记忆力减退。在上了年纪的人挺普遍的，我觉得好像。就很容易出现的就是气血功能发生障碍。那么就会出现什么？失眠。多梦啊，睡不着觉啊，记忆力减退啊，甚至有的就是说拿东望西，骑着马找马，是，有很多，还有就是听力下降，耳鸣，失光啊，心律不齐，心绞痛等等的，这个呢就说明他椎体生理幅度已经改变了，然后中枢神经，也就是椎管狭窄了，那么出现了一系列症状。一个小小的颈椎病，我们不知道它原来还会反射出这么多的问题。其实我们所说这些啊，这些六、这六种不是很严重的。那么最严重的会导致是高位截瘫的，那个就是我以前经历过的一个案例。说这个人呢，他就有习惯性的落枕，没有大事。那么突然有一天呢，他被轮椅推进了。那么他这个呢，最后诊断是什么？是颈椎压迫的。椎管里的神经，结果导致了下面从脖子往下没有任何感觉。颈椎病呢，甚至最严重的有可能会造成高位截瘫，所以说出现了这个我们之前王老师您讲到的这些症状，需要我们去注意了。我们的颈椎啊，颈椎总共7节，椎体与椎体之间啊，椎体与椎体之间是这样，中间有个间隙关节腔，关节腔里面有滑液，中间这个呢就是椎间盘。椎间盘啊，椎间盘拿出了一个，这是软骨，我们管它叫纤维环。然后中间这个呢叫髓核，那么随着年龄的增长，它这里面滑液会越来越少，没了。没了之后，这时候我们还要动，那么就要磨损它，磨到一定程度，变成什么样了呢？就变成这样。那个环那儿，这个环就破裂了。在破裂之后，它出现了一个缺口，这个缺口呢，这个呢我们习惯上叫增生，也就是我们土话讲呢叫骨刺。那么等于说它是多出来的一个小尖儿了，相当于。再一个来讲，本身呢这个纤维环里面，本身呢有个髓核，是。那么你这个纤维环破裂之后，这个髓核就会挤压出来，这髓核突出，是这样，进到椎管里面，这导致狭窄，压迫着神经了。难怪出现的一系列的症状。是，既然我们找到了病因了，是由于这个软骨被磨损了，重新去修复我们的软骨，是不是就可以避免出现那些问题了呢？是的，这个
纤维软骨瓜它所需要的物质什么叫胶原纤维和蛋白质吧。龙啊，嗯，那个你妈那个颈椎不太好，但是去那个胳膊发麻呀，什么颈椎发僵啊，等等各种问题，这一类的颈椎病出现。那究竟应该使用什么样的方法才能够补充我们的氨糖呢？这种物质呢，我们人体本身呢是都有的。氨糖在人体的含量啊，25岁是最高峰的，一直到30岁的时候啊，我们骨骼特别坚韧。是不是？对，而且呢活动特别灵活，那么过了这个时候它就逐渐的减低，到40岁的时候是人体的剩余的啊，是人体的18%都流失掉了，流失了，嗯，所以说出现了各种各样的什么腰间盘突出啊，什么颈椎病啊，等等等等的。那么要想远离这个骨关节疾病，首先就是把这个氨糖补足，嗯，这个氨糖啊它能刺激这个软骨细胞生成，是啊，是可以使这个破损的这个软骨细胞得到恢复，那么这样来讲呢，它慢慢的就把这个破损的纤维软骨环恢复过来，修复过来了。修复过来之后啊，那么你看啊，它髓核是在里面的，那么就慢慢给它包里面，嗯，你要不神经，自然这些疼痛就没有了，全都消失了。如果您也有颈椎病的困扰，拨打栏目热线，现代保健专家帮您答疑解。腰也不好，是腰间盘突出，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可以把他这些问题一起全解决？很多上了年龄的老人哈，有的人是颈椎病，有的人呢颈椎病伴随着肩周炎，有的人颈椎病伴随着腰椎病，有的呢是颈椎病伴随着说膝关节的退行病变，是等等等等。有句话叫痛在关节，其实根在软骨。不管你哪的问题啊，它都是首先反映痛。对，氨糖本身来讲，它作用人体是各个任何一个骨关节。所以说，不管你是颈椎病啊，还是肩周炎呢，还是腰椎病啊，还是膝关节炎呢，它都可以用一个方法来解决，就是我们所说的氨糖，就是我们的邻居，腰椎的病。只要是阴天下雨，它就犯，不管弯腰捡东西。是啊，所以说很痛苦，嗯，然后我给他的就是什么，氨糖加上这个磁和热共奏，啊，用上之后7天之后，他说疼痛明显减轻，嗯，他说我现在啊我在家里干点活没有任何问题。如果您也标本兼治，专家会带给您怎样的惊喜？氨糖呢本身来讲啊，我们身体都有，无非随着年龄增长之后啊，它就消失殆消耗殆尽了。是、那么现在呢，外源性补充氨糖，那么这个功能呢就是消炎止痛，消炎症这个红肿就是消失了，消失了之后疼痛自然就减缓。再来讲呢，它就是调节关节腔的滑液，增强关节腔的弱滑度，有没有啊，使关节呢啊更灵活啊。然后呢是修复软骨，就是说破损这个啊纤维软骨环啊得到恢复，得到修复正常的状态，让它修复之后呢，那么自然的这个疼痛啊什么什么什么晕症啊什么麻木啊就没有，那么关节自然就恢复到年轻状态，是不是啊？嗯，那么所有的关节，当然不单纯的说是我们所说的颈椎，还有什么腰椎啊、膝关节啊等等，所有的关节都有一个很好的状态。氨糖呢进入到我们的关节的部位，它其实是需要一定的时间去循序渐进的。那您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帮助他们能够真的快速有效的去缓解那种疼痛呢？一般的呢就是用宏观的热疗，然后呢再用一个动磁推动的这个方法，用恒温热把这个病灶点这个部位的毛孔打开，张开了，张开，然后呢，再用一个动磁导入的方法，快速达成呢，然后通过这个药物作用，把里面的风寒湿邪把它的清除体外，这样来讲呢，它这个疼痛的症状呢就会缓解，在内服氨糖，通过这个内外相结合这个方法啊，那么很多患者啊已经得到了好转。甚至有的已经康复了啊，就是我们的邻居，腰椎的病，只要是阴天下雨，他就犯，不敢弯腰捡东西，是啊，所以说很痛苦。
然后我给他的就是什么，氨糖加上这个磁和热共振，啊，用上之后7天之后，他说疼痛明显减轻，他说我现在，啊，我在家里干点活没有任何问题。您看看他，七四个月了。